马尔谷福音第十二章，耶稣开始用比喻对他们说，有一个人培植了一个葡萄园，周围围上篱笆，掘了一个榨酒池，筑了一座守望台，把它租给园户，就离开了本国。到了时节，他便打发一个仆人到园户那里，向园户收取园中的果实。园户却抓住他，打了他，放他空手回去。主人又打发别的一个仆人到他们那里去，他们打伤了他的头，并且凌辱了他。主人又打发另一个，他们把他杀了。后又打发好些仆人去，有的他们打了，有的他们杀了。主人还有一个，及他的爱子。最后就打发他到他们那里去，说他们必会敬重我的儿子。那些园户却彼此说，这是继承人，来，我们杀掉他，将来产业就归我们了。于是抓住他杀了，把他抛在葡萄园外。那么葡萄园的主人要怎样处置呢？他必来除灭这些园户，将葡萄园另租给别人。你们没有读过这段经文吗？匠人弃而不用的石头，反而成了屋角的基石。那是上主的所作所为，在我们眼中神妙莫测。他们明白这比喻是指他们说的，就想逮住他，但害怕群众，于是离开他走了。后来他们派了几个法利赛人和黑洛德党人到耶稣那里，要用言论来陷害他。他们来对他说，师父，我们知道你是真诚的，不顾忌任何人，因为你不看人的情面，只按真理教授天主的道路，给凯撒纳丁税可以不可以？我们该纳不该纳？耶稣识破了他们的虚伪，便对他们说，你们为什么试探我？拿一个德纳来给我看看。他们拿了来，耶稣就问他们说，这肖像和字号是谁的？他们回答说，凯撒的。耶稣就对他们说，凯撒的就应归还凯撒，天主的就应归还天主。他们对他非常惊异。否认复活的撒杜塞人来到耶稣跟前，问他说，师父，梅瑟曾给我们写说，如果一个人的哥哥死了，撇下妻子而没留下孩子，他的弟弟就应娶他的妻子，给他哥哥立嗣。曾有兄弟七人，第一个娶了妻，没有留下子嗣就死了；第二个娶了她，也没有留下子嗣就死了；第三个也是这样。那七个都没有留下子嗣，末了那妇人也死了。在复活时，他们复活以后，他将是他们中哪一个人的妻子？因为七个人都娶过他为妻。耶稣对他们说，你们岂不是因为没有明了经书，也没有明了天主的能力而错误了吗？因为人从死者中复活后，也不娶也不嫁，就像天上的天使一样。关于死人复活的事，在梅瑟书上荆棘篇中，你们没有读过天主怎样对他说的吗？他说，我是亚巴郎的天主，伊撒格的天主，和雅各伯的天主。他不是死人的，而是活人的天主，所以你们大错了。有一个经师听见了他们辩论，觉得耶稣对他们回答得好，便上前来问他说，一切诫命中哪一条是第一条呢？耶稣回答说，第一条是，以色列，你要听，上主
我们的天主是唯一的天主，你应当全心、全灵、全意、全力爱上主，你的天主。第二条是，你应当爱近人如你自己。再没有别的诫命比这两条更大的了。那经师对耶稣说，不错，师父说的实在对，他是唯一的，除他以外再没有别的，应以全心全意全力爱他，并爱近人如自己，远超过一切全燔祭和牺牲。耶稣见他回答的明智，便对他说，你离天主的国不远了。从此没有人敢再问他。耶稣在圣殿里教训人时说道，经师们怎么说墨西亚是达卫之子呢？达卫自己因着圣神的感动曾说过，上主对无主说，你坐在我右边，等我把你的仇人放在你的脚下。达卫自己既称他为主，他怎么又是达卫之子呢？大批群众都喜欢听他。耶稣在教训中又说，你们要谨防经师，他们喜欢穿上长袍游行，在街上受人请安，在会堂里坐上座，在筵席上坐首席。他们吞没了寡妇的家产，而以长久的祈祷做掩饰，这些人必要遭受更严重的处罚。耶稣面对银库坐着，看众人怎样向库里投钱。有许多富人投了很多。那时来了一个穷寡妇，投了两个小钱，即一文铜钱的四分之一。耶稣便叫他的门徒过来，对他们说，我实在告诉你们，这个穷寡妇比所有向银库投钱的人投得更多，因为众人都拿他们所余的来投，但这寡妇却由自己的不足中把所有的一切全部的生活费都投上了。